35岁被提前解约，被新人抢了饭碗，他还有机会重获新生吗？1年前 F1 大红牛车手塞尔吉奥·佩雷兹状态下滑，竞争力大幅下降，在他的主场墨西哥，甚至被自己的同僚小红牛的新秀车手利亚姆·劳森在赛道上完成超越，并做出侮辱性动作。但事后新人并未受到任何处罚，仅仅是不痛不痒的几句训诫。劳森甚至表示，佩雷兹花了半圈阻挡我很生气。而本该遭受同情的佩雷兹，却因为跑了第17，又一次被推向了风口浪尖。人们不禁感叹 F1 说到底也是职场啊，你拿得出业绩，做什么都是对的。反之，纵使以前做过再大贡献，拥有再好的人缘，如果不再拿得出成绩，可能明天就得滚蛋。而佩雷兹在24赛季的前6场比赛表现还算正常，拿到4个领奖台，3次亚军。但是从摩纳哥开始，这位曾经被誉为墨西哥国防部长、街道赛之王的车手突然失去了速度，最好成绩仅为第6，很多时候甚至跑不进前10。压力让他决定孤注一掷，在他曾经夺冠的街道赛场阿塞拜疆，原本有希望争夺领奖台的墨西哥人，在与法拉利车手塞恩斯的极限纠缠中发生了撞墙事故。不理智的缠斗造成的退赛让红牛损失惨重，拱手让出了积分榜头名的位置。而反观他的队友维斯塔潘，虽也受到赛车竞争力下滑的影响，但他的每一场比赛依旧能够保持在前6，并且隔2场比赛就能上领奖台。据统计，两人排位赛平均排名相差了将近7个位置，而正赛排名平均相差了5个位置。4大车队中，佩雷兹的2项数据均为8人中的倒数第1。这样的表现让墨西哥人的风评急转直下，外界充斥着廉颇老矣尚能饭否的声音，网络上也到处都是嘲讽这位老将的言语，偶然出现为佩大师打抱不平的，也会被淹没在口水仗之中。当佩雷兹的父亲为自己儿子鸣不平时，换来的是众人肆意的挖苦。终于迫于外界的压力，红牛决定提前终止与佩雷兹的合约。面对裁掉老将的行为，很多人对红牛表示理解，毕竟速度是 F1 世界的核心，同样都是 F1 车手，为什么会差队友这么多？如果你不行，那就换个人试试。不过也有人反对，其中就有维斯塔潘，他认为佩雷兹的低迷并不是他的错，而是赛车的设计出了问题，走向了一个连他都有点难以驾驭的极端。但是这些声音毕竟只是少数，大多数人都认为换掉佩雷兹势在必行。红牛内部迅速达成了共识，而替换他的人就是那个在墨西哥主场朝他竖中指的新西兰小将利亚姆·劳森。这位02年的年轻人刚在前不久代替了里卡多在小红牛的位置，随后又通过赛道上的好勇斗狠说服了红牛高层，直接取代佩雷兹晋升到了大红牛。但一个问题萦绕在很多人的脑中，从加斯利、阿尔本到佩雷兹，难道每次都是车手的问题？所以当红牛官宣劳森顶替佩雷兹的时候，一些有识之士就发出预言，他们认为新西兰人在新赛季将被维斯塔潘拉爆，可能半个赛季就会被替换。但对佩雷兹来说，以这样的方式丢掉工作，马上35岁的他几乎不可能再回来了。虽不至于像今天很多企业对35岁以上的员工搞一刀切，但在 F1 也没有车队会要一名刚被证明过竞争力低下的老车手。就此退役或许成了佩雷兹唯一的选择。但谁也没想到的是，没过几个月，这位墨西哥车手就迎来了平冤昭雪。25赛季揭幕战，小将劳森表现出了对赛车的极度不适应，正赛中更是以撞墙收场。而来到上海站，在陌生的场地，当队友名列前茅，新西兰人却连续2天排位垫底，甚至比不过同为新秀的索博车手博托莱托。2站过后，劳森的排位赛平均排名落后队友16个名次，正赛平均排名落后队友10个名次。这还是因为上海站3人被取消成绩的缘故。对比去年的佩雷兹与维斯塔潘的差距，整整大了1倍，人们这才惊呼道，那个在小红牛表现突出的劳森，到了大红牛竟然直接不会开车了。看来正如维斯塔潘所说，是赛车的设计出了问题啊。而如此离谱的差距让红牛高层迅速做出了反应，他们找到了本田，提拔角田裕毅担当救火队员。如此一看，佩雷兹真是千古奇冤啊！众多网友开始排队道歉，大家纷纷表示要为佩大师恢复名誉，而佩雷兹也在家中点赞了角田晋升的消息。但他并没有对劳森落井下石，他甚至表示换人可能还是解决不了根本问题。而墨西哥人虽然迎来了口碑反转，但红牛席位不可能失而复得，最终他还是承受了这一切。
但幸运的是，佩雷兹引起了一支 F1 车队的注意，即将在26年进入 F1 的全新车队凯迪拉克表示对佩雷兹非常有兴趣，不仅是因为墨西哥人在美国的受欢迎程度，身后又有墨西哥巨头的赞助，还因为新人劳森的表现让佩雷兹看起来非常的有竞争力。如果双方能够促成这笔交易，那么佩大师有望在26赛季重返 F1。不过佩雷兹却表示要给自己时间考虑一下未来，确实在这个节点上做出任何决定都不能太草率。而我们不妨大胆猜测一下，佩大师是否仍在寄希望重返一流车队以证明自己的实力。佩雷兹的故事还在继续，他的这段遭遇又何尝不是无数普通人在职场中的缩影。35岁对于很多人而言是事业的分水岭，是家庭与责任的双重重压。就像佩大师一样，或许我们曾在自己的领域里发光发热，为公司为团队立下过汗马功劳，但当年岁增长，行业变革，我们也可能会面临被淘汰的风险。一次业绩的下滑，一场决策的失误，就可能成为压垮我们的最后一根稻草。可即便如此，我们也不要失去重新出发的勇气。墨西哥人在经历低谷与误解后，依然有希望迎来新的曙光，而我们普通人如能在困境中坚守自己的价值，相信自己的能力，那么暂时的失败终将会成为下一次成功的铺垫。而到那时，我们也能像佩大师一样，有机会在自己的赛道上重新找回方向，去书写全新的篇章。